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半熟夫妻玩 game。今天要来分享小生生活最新的摄影大赛活动。首先打开手机，然后选故事，点击东马的危机，再来点这个奇怪的男人，晨间任务就可以解锁拍照系统，然后到海街跟沙耶对话。对话完就可以开启任务，去找拓树讲话，再去找秋燕，然后再跟弥生对话，然后携带沙白木板十个，再跟秋燕对话，然后再携带木质板凳跟木质长桌，这个可以自己制作或是去购买。完成后呢，再跟秋燕对话，就可以拿到相机，然后再跟东马对话。对话完，右下角就会跳出相机的图示，点击后就可以拍照咯。那要怎么拍照呢？这个可以左右移动画面，然后移动视角。然后这边四边的框框呢，是可以控制前后左右的，就像平常我们控制主角一样。调整好要拍照的位置，按定点拍摄，就会出现在镜头里面。简单来说，就是放了相机脚架的概念，然后选一个喜欢的位置，然后这边有动作可以选择：微笑、喜欢、害羞、惊讶、兴奋。胶片的功能呢，就是滤镜，总共有这些哦。那如果滤镜没有的话呢，可以去点网购，然后便捷道具、金贝道具就可以购买咯。每个滤镜只能用一次。那这边呢，也可以选择 NPC 摄影型，就像这个样子，按下拍照就成功咯。拍好可以保存到相册，然后相机还可以竖着拍。好，那拍照的教学呢就到这里了。接下来我要去跟我的小猫们拍照咯。啊，我觉得跟小猫们拍照好困难哦，我没有办法蹲下来跟他们拍照。希望官方之后可以多出一些动作，比如说蹲下啊、拍手之类的。那影片呢，就介绍到这边。如果影片有帮助到你，看完请帮我按一个赞，分享给有在玩小生生活的朋友们。还没有订阅的朋友，也可以按下订阅键订阅哦。我是哈娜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